看一个在省城搞家电维修的80后，一天收入多少？电脑37，那扇叶不转了。这风扇没有啥。控制芯片坏，你改成一插电就转了，也行吧，30块钱。但是也行。这是散热的。哎，好。鱼缸盖、自动喂食、调灯。短路的了，看见没？小二胡短路。我把短路10倍机肯定少。0.0。自动亮了，手机可以调。OK 了，防止受潮老化。能够给个80分。先走了，这一定还。哎，好，拜拜，下次见。下次见，走吧。对风机轮坏了啊，配个轮，5块钱。可以的。开关到位，准备装口。网网给它刷刷。修好了，5块钱，给，这多便宜！可以拿走了。工费10块，配件8块。行。好了。明白了啊。哎，好。这个30块啊，不敢使劲拽这个线啊，这好像在调呢，把它又甜。金属都烧了。立马就 OK 了。再送给你个开关。好了，热热，摸一摸热不热？拔一拔，松不松？行了吧？多少？20加线30。我也是小电锅，拔不出来了，应该是烧了。我们这个小电锅质量不错，线10块，工费10块，可以？可以。可以就换。进水了，洗锅的时候这儿不能进上水。好了，800瓦，回去不敢拔线啊，这里边的胶没干了以后再拔线。好嘞。金道的水壶，耦合器坏了，直接给它更换一个的。收工金好嘞，收入慢点223元。